牛奶，好，把它煮到大概80度左右。好，另外一锅里面把低筋面粉跟那个可可粉，好，把它放在一起，还有糖，好，把那个干料先放在一起，粉跟糖先放在一起。好，那个粉跟糖先干拌哈。好，把那个巧克力跟奶油啊两个把它放在一起，把它去隔水融化。好，这边干拌好的那个低筋面粉跟那个可可粉，好放在一起，然后把蛋的部分，好这边有全蛋跟蛋黄，好先把它倒到粉类里面。好，在搅拌的时候不要太用力哈，就轻轻的搅拌，要动作很轻，好，它才不会出现太多的泡泡，好，筋度才不会太强。好，那现在蜜蜡已经灌完了，好，全部所有的模子都灌好了。那我现在把那个要拿出来，好，就是它油已经滴了一下子，就滴的比较干净了。好，那现在就要出来，就跟刚刚的动作一样。好，拿一块布，然后给它掉个头，好，前面先滴的就先出来。好，把里面多的蜜蜡把它震出来，好，它到时候那个涂膜就是会薄一层的，就拉上去，就不会很厚。好，刚刚同学有没有摸过？那个模子的？好，把那个巧克力跟奶油，好，把它融在一起，然后把这个刚煮到80度的那个牛奶，好，先加一部分到巧克力里面，做成一个类似像那个橄榄许一样。好，大概加1/4的量就好了，1/4的量到那个牛奶里面，那个巧克力里面。好，这一锅里面都是前面都是油脂，
奶油跟巧克力都是油脂啊。那这锅是一些水分，那你的油脂要那个跟水分融合在一起，啊，所以你就要让它就是一个乳化的问题，啊，让它的油脂充分的跟前面的水分，啊，蛋那边的水分，啊，先跟它结合在一起，那油就不会浮出来。那在制作可丽露的时候呢，很多人就是第二天拿来用的时候，上面会一层薄薄的油在那边，啊，那就是你的油脂没有跟水分融合在一起，才会就上面有一层厚厚的油的。有没有人有过这个经验？啊，应该都有哈，就是上面那就是你前面的油没有跟面粉还有那个蛋那些融合在一起，所以让油浮出来。好，这个蛋糊，然后现在我们把这个血的部分，好，先加一半进来。好，这里面都是油脂哈，让它跟先跟面粉，好，慢慢的做结合。好，搅的时候轻轻的搅。好，它现在那个油脂，它就会跟那个面粉那些啊，把它做一个融合，好，让它乳化在一起。然后最后我们把这个还有热的牛奶啊，再慢慢加进来。好，那时候水分已经跟那个面粉那些融合在一起了，好，它油就不会浮出来。好，像这锅面粉到明天再用的时候，它表面还是一样，就是浓稠，它不会白，你不会看到油脂会浮出来的状态啊。做蛋糕乳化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啊，就是你要先搞清楚油跟水的融合，好，你所以才能把所有的蛋糕都把它结合得很好，好才会有一个好的那个品质出来。好，动作很轻哈，你看它都不会起泡泡哈，就是不会有太多的那个泡泡出现。啊，你如果说乳化的好，啊，油脂充分的跟所有的面粉、蛋，啊，都融合在一起，啊，你起来的面糊的时候是非常光亮的哈，都不会是感觉有点花花的这样。啊，那如果你说的做蛋糕有看到有那种感觉，那所谓的，啊，你讲中文叫灰灰啊，哈，讲台语有花花，那个就是没有乳化好，就是油跟水的问题。好，好，最后有一些南姆酒啊，再加进来。好，最后你可以用均值机哈，可以放在桶子里面，用均值机把它打破。刚那个锅子里面，怎么样？不会啊，不会啊，你要买好一点就是直接的，那一台 BMS。好，那这个刚刚有香草棒没有加进去啊，你要放一个晚上，香草棒再把它丢回去，好，让它浸泡一个晚上，好，那香味会更好啊。
然后那个封的时候呢，把它跟保鲜膜贴紧啊，它的馅料，好，那上面就不会有水汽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好，把它放冰箱，放一个晚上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把现在要这个，这是昨天下午办的啊。好，你要拌起来哈，那你看它呈现状态是非常光亮哈，那就是你有乳化好，就会是这种状态，跟所有的巧克力一样。今天我们做所有的巧克力的产品，啊，几乎就是乳化很重要，你就是水跟，因为你不可能，但你如果说刚刚你们吃的单纯单品的巧克力，啊，就这样吃，可以吃到味道。但是你要做成其他很多馅料的时候，做很多巧克力馅的时候，当然通常都会加一些蛋啊、牛奶、鲜奶油之类的东西。啊，你就是要让它结合的很好，它才会产生很滑顺的口感，啊，还有那个很光亮的状态，啊。好，这个模子一个大概75克哈，75公克左右。那上面那个配方大概可以做40杯左右。因为可丽露膜有很多种哈，有大大小小，而且这个是比较大型的。大型的里面呢又有日本的、有台湾的、有法国的，啊，那每个容量都会不太一样。好，一般都灌到大概8分满左右。好，这个在使用的时候，从冰箱拿出来，好，就直接可以使用。但是你要记得一定要稍微搅拌一下，因为里面有少许的面粉。你面粉在放了1夜之后，它的那个面粉会沉底，所以你要用的时候要轻轻稍微搅拌一下，让它所有的状态都是很均匀的。好，一杯75克，大概就是8分满的状态。这个在烤箱在烤的时候用那个旋风烤箱哈，大概180度，烤大概65到70分钟。好，灌完之后摆进去，把它间隔距离把它稍微调整一下。
转成40。好，现在180度40分钟，4分钟之后再掉个头。好，如果说边边，因为旋风烤箱有时候它一盘里面边边会先比较上色，啊，你可以就是中间的把它调到外面，外面把它调到里面，啊，稍微调个头，啊，颜色会比较均匀。好，那个阿炳，那个团队给他们试。没错。拿出来试试啊，试试。好，现在给各位试试的是今天早上、昨天拌的，今天早上烤的。好，那刚刚有的同学看到啊，就是早上刚刚才烤的那个可丽露。好吗？快点。那个叫协会的人来帮忙拿一下。